No. They say it's the same as the distance from the tip of a guy's thumb to the tip of his index finger. That's ridiculous. Can I use either thumb? All right, don't tell me. Decaf cappuccino for Joey. Coffee black. Latte. And an iced tea. I'm getting pretty good at this. Excellent. Yeah, that's really good. Good for me. Okay, Phoebe? Yeah, no, I'm just, it's not even worth it. It's my bank. What did they do to you? Okay. I'm going through my mail and I open up their monthly, you know, statement. Easy. And, and there's $500 extra dollars in my account. Oh, Satan's minions at work again? Yes, because now I have to go down there and deal with them. What are you talking about? Keep it. It's not mine. I didn't earn it. If I kept it, it would be like stealing. Yeah, but if you spent it, it would be like shopping. Okay. Let's say I bought a really great pair of shoes. Do you know what I'd hear with every step I took? Not mine. And even if I was happy, okay, and skipping, I'd hear, not mine. We're with you. We got it. Okay. I'd never be able to enjoy it. It would be like this giant karmic debt. Chandler, what are you doing? Hey, what are you doing? Oh! What is this? I'm smoking. Oh, I can't believe you. You've been so good for 3 years. And this is my reward. Just hold on a second, all right? Just think about what you went through the last time you quit. Okay, so this time I won't quit. No. Put it out. All right, I'm putting it out. Oh, no. I can't drink this now. No. They say it's the same as the distance from the tip of a guy's thumb to the tip of his index finger. That's ridiculous. Can I use either thumb? All right, don't tell me. Decaf cappuccino for Joey. Coffee black. Latte. And an iced tea. I'm getting pretty good at this. Excellent. Yeah, that's really good. Good for me. Okay, Phoebe? Yeah, no, I'm just, it's not even worth it. It's my bank. What did they do to you? Okay. I'm going through my mail and I open up their monthly, you know, statement. Easy. And there's $500 extra dollars in my account. Oh, Satan's minions at work again? Yes, because now I have to go down there and deal with them. What are you talking about? Keep it. It's not mine. I didn't earn it. If I kept it, it would be like stealing. Yeah, but if you spent it, it would be like shopping. Okay. Let's say I bought a really great pair of shoes. Do you know what I'd hear with every step I took? Not mine. And even if I was happy, okay, and skipping, I'd hear, not mine. We're with you. We got it. Okay. I'd never be able to enjoy it. It would be like this giant karmic debt. Chandler, what are you doing? Hey, what are you doing? Oh! What is this? I'm smoking. Oh, I can't believe you. You've been so good for 3 years. And this is my reward. Just hold on a second, all right? Just think about what you went through the last time you quit. Okay, so this time I won't quit. No. Put it out. All right, I'm putting it out. Oh, no. I can't drink this now.
know. They say it's the same as the distance from the tip of a guy's thumb to the tip of his index finger. That's ridiculous. Can I use either thumb? All right, don't tell me, don't tell me. Decaf cappuccino for Joey. Coffee black. Latte. And a nice tea. I'm getting pretty good at this. Excellent. Yeah, that's good. Good for me. No. I don't have to do that. Sorry. You okay, Phoebe? Yeah, no, I'm just, it's not even worth it. It's my bank. What did they do to you? It's just, okay. I'm going through my mail and I open up their monthly, you know, statement. Easy. And there's $500 extra dollars in my account. Oh, Satan's minions at work again? Yes, because now I have to go down there and deal with them. What are you talking about? Keep it. It's not mine. I didn't earn it. If I kept it, it would be like stealing. Yeah, but if you spent it, it would be like shopping. Okay. Let's say I bought a really great pair of shoes. Do you know what I'd hear with every step I took? Not mine, not mine, not mine. And even if I was happy, okay, and skipping, I'd hear, not mine, not mine. We're with you. We got it. Okay. I'd never be able to enjoy it. It would be like this giant karmic debt. Taylor, what are you doing? Hey, what are you doing? Oh! What is this? I'm smoking. Oh, I can't believe you. You've been so good for 3 years. And this is my reward. Just hold on a second, all right? Just think about what you went through the last time you quit. Okay, so this time I won't quit. No. Put it out. All right, I'm putting it out. Oh, no. I can't drink this now. 欢迎来到老友记的世界，我们将一起探索这部经典美剧，并了解如何通过它来提高英语水平。从罗斯的科学讲解到菲比的奇思妙想，每一幕都是学习和乐趣的源泉。准备好和我一起潜入老友记的趣味英语旅程了吗？今天我们将一起探索老友记这部经典的美国情景喜剧，并发现其作为学习英语工具的独特价值。老友记自1994年首播以来，以其独特的幽默、深刻的角色塑造和贴近生活的情节，成为了全球文化现象的一部分。由大卫·克兰和马尔塔·考夫曼创作，这部剧集聚焦于六位好友在纽约市的生活、爱情和职业探索。这部剧集不仅以其引人入胜的故事线和亲近感强的角色深受观众喜爱，同时也因其对当代文化的丰富引用和浅显易懂的对话风格，成为学习英语的绝佳材料。从罗斯的古生物学专业术语到菲比的创意歌曲，每一个元素都无形中加强了英语听力和口语表达能力。此外，这部剧集的普遍性使其成为跨文化交流的桥梁。它涵盖了各种生活场景，从日常对话到职场交流，让非英语母语者能够在轻松愉快的观看过程中无意识地提升语言技能。观看《老友记》不仅可以学习到地道的日常英语表达，还能理解西方文化中的幽默感和非言语交流的细节。在接下来的演示中，我们将深入探讨每个主要角色，分析他们的语言特点和对话风格，来展示如何有效利用这些内容来学习和提高英语能力。老友记不仅仅是一部电视剧，它是一个学习的平台，让我们在笑声中学习，在情感中成长。让我们开始这趟既有趣又富有教育意义的旅程，探索老友记如何成为学习英语的一个独特途径。老友记的魅力很大程度上来自其六位主要角色，他们各自的性格特点、生活方式和对话风格为观众提供了丰富的英语学习素材。罗斯盖勒 Ross Geller，
他的背景是一名古生物学家，罗斯的角色涉及许多科学术语。这位学习专业英语提供了丰富的素材，他对史前生物的热爱和他的学术生涯是剧中的一个持续主题。他的语言特点是罗斯的对话充满了科学术语和复杂的句构，这有助于提升听众对专业英语的理解。此外，他在情感表达上的多变性，从温柔到激动，提供了学习情感表达和强调的良机。学习要点，关注罗斯的科学讲解和他在紧张或压力下的语言使用，可以帮助学习者掌握专业英语及其在日常生活中的应用。瑞秋·格林 Rachel Green， 她的背景是从一个富家女到一位时尚行业的专业人士，瑞秋的转变展示了女性独立和职业成长。她的时尚事业为剧集带来了当代流行文化的元素。她的语言特点是她的对话包括了许多关于时尚和流行文化的术语，她的语言风格通常是轻松和现代的，反映了她的个性和生活方式。他的学习要点是观察瑞秋在职场和个人生活中的对话，有助于学习关于时尚界和现代都市生活的相关词汇及表达方式。钱德勒宾 Chandler Bing， 他的背景是以其独特的幽默感和自嘲的风格闻名，钱德勒的角色常常为剧集带来欢笑。他在职场的不满和对生活的讽刺观点使他成为一个复杂而有趣的角色。他的语言特点是他的幽默常常体现在对话的巧妙和双关语上，这是学习英语幽默和隐喻的绝佳机会。他的学习要点是钱德勒的言语幽默和自嘲风格是理解英语幽默和俚语的好机会，特别是在学习如何在对话中使用轻松而风趣的表达方式。莫妮卡·盖勒 Monica Geller， 他的背景是一位热情的厨师和完美主义者，莫妮卡在剧中展现了她对烹饪的热爱和对生活细节的关注，她强烈的竞争精神和组织能力在多个情节中成为焦点。她的语言特点是她的对话中充斥着与烹饪和饮食相关的术语，同时也展现了一种有力而直接的沟通方式。她的学习要点是通过分析莫妮卡的对话，学习者可以获得有关烹饪和饮食的词汇，以及如何在日常对话中有效地表达自己的想法和情感。乔伊·崔比亚尼 Joey Tribbiani， 他的背景是一名演员，乔伊以其天真无邪和对食物的热爱而广受喜爱，他的角色经常展现出对演艺生涯的热情和对友谊的重视。他的语言特点是乔伊的对话简单直接，常常使用日常英语和俚语，使其成为英语初学者理想的学习对象。他的学习要点是乔伊的语言表达为学习基本对话技巧和日常表达提供了极好的范例，特别是他在面对挑战或幽默情境时的反应。菲比不菲 Phoebe Buffay， 他的背景是以其非主流和异想天开的个性著称，他的生活经历丰富多彩，从街头歌手到按摩师，他的多重身份为剧集增添了许多色彩。他的语言特点是菲比的对话和歌曲常常展现出创意和非传统思维，他独特的表达方式和创新的语言使用为学习英语提供了丰富的素材。他的学习要点是学习者可以通过分析菲比的创意用语和歌词来提高对英语的感知能力，特别是在理解和使用比喻、隐喻等语言技巧方面。这些角色不仅在剧中拥有独特的个性和发展轨迹，而且他们的对话风格和表达方式也为英语学习者提供了一个多元化和全面的学习环境。从日常对话到专业术语，从幽默到情感表达，通过分析这些角色的语言特点和对话风格，每一个角色都在不知不觉中促进了观众对英语的理解和应用。老友记不仅仅是一部情境喜剧，它是一部透过轻松幽默的方式探讨深刻主题和生活元素的杰作。这些主题不仅丰富了剧情，也为英语学习者提供了理解美国文化和日常生活的窗口。此剧核心在于展现六位主角之间的深厚友谊，他们共同经历生活的起伏，从相互支持到共度难关，展现了真诚友谊的多个面向。在语言学习方面，这位学习者提供了理解美式俚语、日常对话和情感表达的绝佳机会。例如，角色间的打趣、安慰和争吵场景都展现了不同情境下的语言运用。从罗斯与瑞秋的长期纠葛到莫妮卡与钱德勒的稳固关系，这些复杂的爱情故事为影集增添了多层次的情感深度。这些情节使得学习者能够接触到关于恋爱、婚姻、分手等主题的对话，并理解在情感表达中的细微差别。同时，
这也反映了90年代末至21世纪初美国社会对关系的看法与态度。在职业与梦想方面，每个角色都有自己的职业抱负和挑战。例如，罗斯作为古生物学家，他的职业话语提供了学习科学相关英语的机会。瑞秋从一位零售业的初级员工成长为一名时尚界的成功女性。她的职业发展反映了自我实现的重要性。观众透过这些故事线可以学习到不同领域的专业词汇和职场文化，同时也能理解到追求梦想和职业发展的重要性。老友记著名的幽默元素不仅让人发笑，同时也是理解美国文化的重要途径。透过角色的玩笑、讽刺和轻松对话，观众可以学习到英语中的幽默和双关语。此外，剧集中大量的流行文化参考，如电影、电视节目和名人八卦，为观众提供了学习美国流行文化和历史背景的机会。透过这些主题和元素，老友记不仅提供了笑声和情感共鸣，也成为了学习现代英语和美国文化的宝贵资源。它展示了语言如何在不同的社会和情感场合中被使用，并透过角色的互动展示了语言的力量和多样性。它不仅使观众在理解日常生活的同时，也能深入了解不同的文化背景和社会情境。老友记自1994年首播以来，不仅成为了全球最受欢迎的电视剧之一，更在多个层面上对电视产业和观众产生了深远的影响。老友记在电视产业的影响，它重新定义了情境喜剧的标准。其独特的幽默风格、紧密的剧情和深刻的人物塑造，成为了许多后来电视剧的模仿对象。此剧的成功也推动了美国电视产业对类似节目的投资和制作，对90年代至21世纪初的电视文化产生了显著影响。它的结构和叙事方式对后续的电视剧创作提供了新的视角和灵感。老友记更成为了全球文化现象，其独特的表达方式和词汇如 We were on the break 进入了日常语言中。此剧不仅在美国，还在全球广受欢迎，透过翻译和播放，对多种文化产生了影响。例如，在中国和印度，这部剧成为了了解美国文化和生活方式的窗口。至于老友记的社会影响，他透过其角色和故事线探讨了多种社会问题，如职场性别歧视、同性恋权利和单亲家庭等。虽然在某些方面他的处理可能显得过时，但在当时他是对这些话题的一种前瞻性展现。他也激发了观众对友谊、爱情、职业和生活选择的深思，影响了一代人的价值观和生活态度。加上即使在结束多年后，老友记依然拥有庞大的粉丝群。无论是透过电视重播，还是在 Netflix 等串流平台上，新一代观众仍在发现并爱上这部剧。它的持久魅力在于其时间跨度内的普遍性和不断更新的相关性，即便在今天，它依然被视为是描绘现代生活和友谊的经典。老友记对美国和全球流行文化的持续影响表明，它已经超越了一部电视剧的范畴，成为了一个文化标志。它所代表的生活方式、幽默感和人际关系的处理方式，已成为了20世纪末至21世纪初的文化快照，反映了那个时代的社会态度和文化趋势。它影响了一代又一代人。老友记自1994年首播以来，就在全球观众心中留下了不可磨灭的印记。这部经典情境喜剧背后隐藏着许多有趣的事实和幕后故事，这些都为剧集增添了额外的魅力。当初演员的选角故事的过程充满了意外和变化。例如，珍妮佛·安妮斯顿原本试镜了莫妮卡的角色，而科特尼·考克斯则是原定扮演瑞秋，但最终制作人决定根据演员的个人特质来调整角色，这也成就了经典的角色搭配。珍妮佛·安妮斯顿饰演瑞秋·葛林。安妮斯顿在试镜时其实是被考虑为莫妮卡一角，但制作人最终认为她更适合饰演瑞秋这个角色，这个决定成就了她的事业，并使她成为了这部剧的标志性人物之一。科特尼·考克斯饰演莫妮卡·盖勒。考克斯原本被提议去试镜瑞秋角色，然而他觉得自己更适合饰演莫妮卡，因为他喜欢莫妮卡强势而有组织的个性。这个选择被证明是正确的，他在剧中的表现获得了观众和批评家的一致好评。马特·勒布朗饰演乔伊·崔比亚尼。詹姆斯在试镜乔伊时其实面临财务困难，他只剩下11美元，他甚至没钱买一顿像样的餐点给自己。当他最终得到这个角色后，他第一件事就是去吃了一顿大餐。
他的生活和事业都发生了巨大的转变。马修·派瑞饰演钱德勒宾。佩里原本有另一个电视剧的拍摄计划，但那个项目最终没有成功，这使得他有机会试镜《老友记》，并成功地获得了钱德勒这个角色。大卫·史威默饰演罗斯·盖勒。史威默是唯一一个剧组直接为其量身打造角色的演员，制作人在创作角色时就考虑到了他。罗斯的角色几乎是为史威默量身定做的。丽莎·库卓饰演菲比·布菲。库卓之前在另一部情境喜剧《麻雀变凤凰》中有出色的表现，这使得他成为了《老友记》中菲比角色的不二人选。他独特的幽默感和轻松自然的演技使菲比这个角色成为了观众的最爱。他们也在拍摄过程发生了很多拍摄趣事，演员们经常即兴发挥。《老友记》的演员们在拍摄过程中许多经典的笑点都来自他们的即兴创作。一些经典场景如 Pivot 搬运沙发时罗斯的尖叫场景其实是即兴创作的结果，这些场景在拍摄时可能只是一时的灵感，但最终成为了节目中最令人难忘的时刻之一。例如马修·派瑞饰演钱德勒宾就因其机智和幽默感而闻名，许多经典的笑料都是他即兴加入的。加上演员们在拍摄时经常笑场，特别是在一些特别幽默的场景中，这些笑场有时甚至被保留在最终剪辑中，成为了节目的一部分，为观众提供了更自然更真实的观看体验。演员们在片场建立了深厚的友情，拍摄间隙经常一起玩游戏，例如在片场玩捕鱼游戏，这也加强了他们之间的化学反应。他们不仅在工作时互相支持，生活中也经常聚在一起，这种现实生活中的友谊在屏幕上也有所体现，使角色之间的互动更加自然和真实。加上特殊嘉宾的惊喜，老友记经常邀请一些特殊嘉宾参演，这些惊喜嘉宾经常在拍摄现场带来额外的乐趣。这些趣味事实和幕后故事不仅揭示了老友记的制作过程，也展现了这部剧背后的人文关怀和演员们的辛勤付出。这些故事使得老友记不仅是一部电视剧，更是一段文化史的见证，深植于无数观众的记忆中。老友记有许多知名客串演员，包括布莱德·比特、乔治·克隆尼、茱莉亚·罗伯兹等。这些客串不仅为剧集增添了星光，也为观众带来了惊喜。在第八季的感恩节特辑中，布拉德·皮特 Brad Pitt 客串扮演了瑞秋的高中同学，一个憎恨瑞秋的角色。这个客串特别有趣，这一集播出时正值他与珍妮佛·安妮斯顿的婚姻期间。因为当时皮特与詹妮弗·安妮斯顿饰演瑞秋正在现实生活中交往，他们的互动成为了该集的一大亮点，为观众带来了不少话题。汤姆·塞雷克 Tom Selleck 在剧中饰演理查德·伯克博士，与莫妮卡有一段感情，他的出现给剧情增添了许多成熟和深刻的元素，也为观众带来了一些令人难忘的浪漫场景。保罗·路德 Paul Rudd 在剧中扮演了菲比的男朋友，后来的丈夫麦克，他的幽默感和与菲比的奇妙化学反应使他迅速成为观众喜爱的角色之一。雷切尔·威尔逊 Reese Witherspoon 在剧中饰演瑞秋的妹妹吉尔，她的角色是个富家女，她的出现为瑞秋的角色发展增添了更多层次。查理·辛 Charlie Sheen 在一集中饰演菲比的旧爱，他的客串非常精彩，为剧集增添了一些戏剧化的元素。乔治·克隆尼 George Clooney 和诺亚·怀尔 Noel 这两位演员在急诊室的春天播出期间客串出演了老友记，他们在剧中扮演医生，与莫妮卡和瑞秋有一段搞笑的互动。这些客串不仅增加了老友记的明星光彩，也为观众带来了意想不到的乐趣和惊喜。这些知名演员的加盟不仅证明了老友记在娱乐圈的广泛影响力，也让这部经典剧集更加丰富多彩。老友记的文化影响是深远且多方面的，老友记不仅在电视上取得巨大成功，还在时尚界留下了自己的烙印。最显著的例子是瑞秋发型，这种发型在90年代成为了一种风靡一时的潮流象征，由詹妮弗·安妮斯顿饰演的瑞秋·格林在剧中所拥有。老友记中的许多对白和梗成为了流行语，如我们正在休息 We were on a break， 这句话就成为了文化中的一个标志性句子，用来描述关系中的暧昧状态，成为了流行文化的标志性元素。老友记成功的格式影响了后来许多情景喜剧的制作，许多后来的电视节目试图模仿其角色设定，
幽默风格和剧情结构，《老友记》在全球范围内广受欢迎，成为了许多非英语母语国家观众了解美国文化的窗口。它的国际影响力促进了跨文化的交流和理解。该剧也有进行社会话题的探讨，在处理某些社会和文化话题时表现出前瞻性，如同性恋权利、单亲家庭和职场性别问题。这些话题的呈现使得《老友记》不仅仅是一部喜剧，同时也是对90年代社会问题的一种反应。《老友记》也有促进英语学习，因其清晰的对话和日常语言的广泛使用，成为了许多英语学习者的首选资源。它的对话和情节为学习者提供了学习现代美语和文化参考的机会。《老友记》的文化影响远远超出了其作为一部电视剧的范畴，它成为了一个时代的文化标志，影响了一代又一代人的生活方式和价值观。《老友记》作为一部经典情景喜剧，对于电视文化以及观众群体产生了深远且持久的影响。即使在结束多年后，《老友记》仍然保持着极高的人气，它通过重播和在流媒体平台如 Netflix 上的放映，持续吸引新一代观众。在2020年有重聚特别节目，为了满足长期以来粉丝的期待，《老友记》的主要演员和制作人在 HBO Max 上推出了一期特别的重聚节目。这一事件在全球范围内引起了巨大反响，再次证明了这部剧的持久魅力。《老友记》中的许多文化标志元素，如中央公园咖啡馆、经典对话片段等，已成为美国文化的重要标志。这些元素不仅在美国，也在全球范围内被广泛认知。《老友记》影响其他创作，它的成功启发了许多后来的电视制作人和编剧，对后来的情景喜剧和电视剧风格产生了深远的影响。在产品和商品方面，由于《老友记》的高人气，市面上出现了大量与之相关的产品和商品，如服装、咖啡杯、海报等，这些都成为粉丝们的收藏品。在社交媒体上，关于《老友记》的话题和迷因依然非常流行，许多粉丝社群持续分享与这部剧相关的内容，表明了其在数位时代的持续影响力。《老友记》的持久影响不仅限于它作为一部电视节目的成功，更在于它如何深刻地渗透到了人们的日常生活中，成为一个时代的文化记忆。这部剧集不仅为观众提供了娱乐，也成为他们情感和回忆的一部分。这种影响是无可取代的。《老友记》不仅是一部情境喜剧，它还是一个学习英语和了解美国文化的宝贵资源。让我们深入探讨一些具体的场景和情节，展示如何有效利用这些内容来学习和提升英语能力。《老友记》的对话充满了日常英语和俚语，例如在咖啡馆场景中，六个主角经常讨论日常生活，使用非常自然的语言。这些对话提供了学习非正式英语口语的机会，例如在谈论约会、工作或日常琐事时的用语。观众可以透过模仿这些对话来提高自己的口语和听力能力，特别是在理解和使用俚语方面。《老友记》充斥着对90年代美国文化的引用，包括电影、电视节目、名人和时事。这些引用不仅增加了对话的趣味性，也提供了了解当时美国文化的窗口。同时，透过理解这些文化参考和幽默，观众可以更好地理解和使用英语中的双关语和讽刺，这对于提高英语理解能力和表达的丰富性非常有帮助。再者，《老友记》中的角色经历了各种情感起伏，包括爱情、友谊、职业挑战和家庭问题。透过观察他们在不同情绪下的对话和反应，学习者可以更好地理解和表达英语中的情绪和情绪。例如，罗斯和瑞秋之间的关系起伏展示了如何在英语中表达爱慕、失望和和解。加上，剧中的每个角色都有不同的职业背景，从古生物学家到演员，从厨师到时尚买手。这为学习者提供了了解各种专业领域中英语表达的机会。例如，观众可以透过罗斯的科学讲座来了解学术英语的表达方式，或透过瑞秋在时尚产业的工作来了解相关的专业词汇。《老友记》能够加强日常生活的英语表达，因为它的场景常常围绕着日常生活，例如在公寓、咖啡馆和工作场所的交流。这些场景提供了学习日常生活用语和对话结构的机会，学习者可以透过模仿这些场景中的对话来提升自己的日常英语能力。例如，在订餐、购物或讨论日常计划时的用语，《老友记》中的幽默和双关语元素是其特色之一。
学习者可以透过理解角色之间的玩笑和幽默来提高自己对英语幽默的理解和运用。例如，钱德勒经常使用讽刺和自嘲的幽默，这不仅考验观众的语言理解能力，也提供了学习幽默感和机智回答的机会。多谢您关注这非盈利的教育内容。如果你想看我做更多老友记的主题，别忘了订阅有声小说天堂，帮我按赞留言，让我知道哟。喜欢的话，欢迎加入会员或购买 Super Thanks 支持我。